Hello， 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美国加州临床心理师 Caitlin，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有没有曾经说过，你怎么这么敏感啊？这种事情反应这么大，或者是声音比较大声一点，你的反应就特别大，又或者是天气只要一变化，你的身体马上就有反应。说不定你跟我一样，也是高敏感族群的一个哦。今天我们就来跟大家讨论一下所谓的高敏感族群，那它的由来，还有它所谓的定义下面的4种向度。我们会跟大家介绍分析，当然在我们的描述栏里头也会有一个自我测验的部分，测试看看你自己是不是也是高敏感族群。那由于这方面的资讯非常的多，我们下一集呢会跟大家持续的去讨论所谓的高敏感族群，我们的生理机制，我们的大脑运作方式是不是哪里跟其他人不一样，所以导致我们变得特别的敏感。这里有一些研究来告诉我们为什么跟其他人不太一样的地方。当然最后我们也会跟大家提供一些简单的一些自我调节的方式，让我们能够在充满了敏感刺激的生活当中呢，能够让自己又适时的调节，然后充满开心还有自在的生活。我们就接下来一起来看看吧。首先在我们开始之前呢，先跟大家提醒一下，我们这个是跟心理相关的频道，所以只要是跟心理疾病啦、人际关系啦、亲子关系、亲密关系之类的，我们都会讨论。所以如果你对这样子的议题有兴趣的话，麻烦帮我们按下订阅跟小铃铛，未来我们有新的影片的时候，你就可以收到通知咯。所谓的高敏感族群这一个词呢，其实是 Elaine Aron 他在1991年的时候开始做的一个研究。那他就发现呢，其实因为他自己本身也是一个高敏感族群的人，然后他就开始去研究这样子的人的一个特征，然后他就开始发表文章。那也因此呢，得到很多人的关注。那在他的网站上面有一个可以自我评量的一个测试，如果你去测试了，你的分数是在14分之上的话呢，那就代表你很有可能是一个高敏感族群的一个人。但是呢，必须要跟大家提醒一下，这个测验呢，其实是不是所谓的正式的心理测验，也就是说这并不是一个心理诊断，即使你得的分数是高于14分以上，你确实是一个高敏感族群，这不代表你有任何精神疾病。第二点呢，因为这个量表它并没有得到一个所谓的正式的心理测验的一个信效度的评鉴，所以呢，这个并没有办法当做所谓的诊断的一个测量，那只是帮助我们了解自己。所以你有兴趣的话，可以去他网站看，我们会在下面描述栏的地方放下那个网站，可以去看看。看你自己是不是也是高敏感族群的人哦。那我自己呢是测了一下，然后我得了19分，所以其实还蛮高分的。好，那今天我们就来跟大家讨论一下，很多人对于高敏感族群这个议题是还蛮有兴趣的。其实呢，在 Elaine 他的那个报告里，他有写一本书，还有大致上帮我们划分，就是有4大方向呢，其实就是高敏感族群的人比较容易会有的一个特征。那他用 DOES 来做一个 acronym， 就是一个缩写来教我们记得，就是高敏感族群的人比较容易会有这样子4大特征。第一个 D 呢，就是 depth processing。也就是他们高敏感族群的人就是比较容易深度的处理所有的资讯，所以呢，对于很多事情一发生的时候，例如说我在这样子平常跟你对话的过程当中，可能高敏感族群他们就会不断在内心思考，为什么你会这样跟我说话呢？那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或者是你所潜在的意思是什么呢？对你、对我、对人生、对世界的那些深层的意义，那就是高敏感族群他们对于资讯的一个深度处理。O 呢，就是代表 overstimulation， 那也就是说呢，因为他们深度处理的部分呢，也深度的处理很多的感官系统的讯息，所以呢，必须对于像外在的环境，一些光线啊、声音啊，还有跟人互动，这一些全部都是外在的刺激。对于他们来说呢，其实就会很容易需要很多的处理，那也因此呢，会容易觉得好像过度刺激了，就觉得太多东西了，同时间没有办法接受这么多，那会需要很长的一段时间才能够把这些资讯慢慢的处理完，或者是很容易觉得累。在这样子的过程当中呢，你可能就会发现自己对于例如说和别人互动啊，或者是对于自己身体情绪的那些
反应，比较容易觉察到。那也因此呢，他们可能就会比较会多一点时间需要自己独处啦，然后需要好好的把这个情绪再调节一下。那这个听起来还蛮像就是内向的人会有的一个症状。如果你对于自己是不是内向的人有兴趣的话，我们其实有一个影片是在讨论内向、外向还是自闭。其实看一下对你也许会有帮助哦。那我们后来就发现，研究有发现，就是高敏感度的人其实不见得就是内向的人。那其实蛮多高敏感度人其实是外向的，但是那并不代表说他们不会觉得因此而容易受到太多的刺激，而觉得说好累，或者是过度刺激，我需要再休息一下。就是他们也是会外向，只是还是会过度刺激。好，下一个呢就是 E 呢就是 emotional reactivities and empathy。通常呢，就是高敏感度的人呢，他们不只是对于自己内在的情绪特别的容易觉察，他们也很容易去觉察到对方的情绪。所以呢，如果说别人感觉到不开心，高敏感度人也会很容易感觉到你的不开心，甚至也跟你一起难过。又或者是你在生气的时候，我也感觉到自己的心跳变得好快，好像整个人情绪开始高涨了起来。那这就是高敏感度的人会有的一个症状，很容易感觉到别人的情绪，甚至会因此而感觉到自己好像也感受到同样的情绪是一样的。那所以他们在同理方面就非常非常的强。那最后一个 S 就是呢 ，sensing the subtles， 也就是呢对于很多细微的改变非常容易觉察。例如说呢，可能我很喜欢吃这一道菜，那每一次我都是点这一道菜，今天我在吃的时候就发现好像少了些什么，或者是哪里变了些什么，马上就可以觉察出来。可能一般人都没有什么感觉，可是他马上就可以感觉出来。又或者是呢，跟别人对话过程当中，别人一些微表情，你都可以很快的就抓到说，你刚才好像有一丝丝的在生气，你是感觉到了什么吗？所以呢，就是在对于别人的情绪啊，或者是对于一些事情啊，非常的敏锐，很容易觉察到任何一丝丝细微的不同。好的，那我们今天就先跟大家介绍到这里了。下一集不要忘了，我们会持续的针对我们的大脑的运作的方式来跟大家讨论，为什么高敏感族群和一般人有点不太一样呢？还有我们要如何做好自我管理，让自己能够舒适自在的过好每一天。我们下一次见喽。